刚才22题，他说加一个电压哈，与截面直径是 d 呀哈，然后长度 l 的那个铜线上，则当 a v 加倍了哈 ，v 加倍，那 v 加倍则自由电子的漂移速率加倍，这个对，为什么？因为你那个电压加倍的话，电场就加倍。那电场加倍的话，哈，那我们知道这个漂移速度，哈，跟电场是成正比的，所以你是加倍的话，漂移速度也加倍，所以 A 是对的。再来我们看看呢 ，B，L 加倍自由电子漂移速率呢减半，这也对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这个，你 L 加倍的话，哈，那因为你电位固定嘛，所以的电场减半。哦，因为那个 V 是等于 ED 嘛，那你 D 加倍的话 ，E 就减半了。那你电场减半的话，漂移速率就减半，所以 B 也是对的。上看 C 啊 ，C 的话，他说 D 加倍，那 D 加倍的话呢，就，面积哦就变成四倍，哦，面积变成四倍。那自由电子的漂移速度呢加倍，这没关啦，哦，因为它电场还是没有变嘛，哦，因为它距离 d， 哎，没有距离 l， 它跟 v 都没有变，所以它电场没有变，所以漂移速度呢没有变，所以 c 是错的。好，那再来我们看看呢这个，再看 d 的话是说哈，d 跟 l 加倍啊。那代表呢，这个面积哈，哦，变成四倍，啊 L 的话呢变成两倍，则电流减半。那我们来看看哦，因为 V 是等于 I 二，哦，现在你那个面积变成四倍的话，电阻变成四分之一倍，啊你那个长度呢加倍的话，哦本来是四分之一嘛。那再给它乘以二，哦，因为那个电阻呢跟长度乘以二，所以是二分之一倍，也就是说这个 R 的话减半 ，R 减半的话这个 V 固定嘛，所以电流呢就加倍，所以这是电流加倍，所以 D 是错的，电流应该加倍不是减半。张开一，一的话他说哈 V 减半了。哦 ，V 减半的话，这里面的电场就减半，而 D 加倍，那 D 加倍的话，面积的话就变成四倍了，那电流的话加倍是不是？我们看哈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，I 哈是等于那个 V 除以 R 嘛，那你这个减半呢？这减半的话呢，变二分之一嘛。那，啊，你 D 的话，如果加倍的话，电阻呢就变成呢四分之一倍，所以到最后还是变成两倍，所以电流呢是加倍，没有错，所以 E 是对的，所以答案应该选 A、B 跟 E 的。